操作不。什么都被冷住了，开始去了看。今天过来查这个柜子啊，这个柜子前几天贵哥已经过来看过了。我还是什么？这里的补贴了，那补贴，这里补贴，这里补贴。对啊。哎，这个没的。哎，这里条这路。那条上路我得给我。这里点上路不是爱贴，但你还是上路能过来。啊，那不能等到条。啊，不能，那不能打多了，哎。这个。这电话贴，那我们没多贴。好多不是电话贴。那就贴了。这边线路有点乱啊，它这个桥面上是高压钠灯，然后辅道又是 LED 灯，主道跟辅道都是连在一起的。换了吧。像这种情况啊，你也不能说它就是短路，至少它没有完全短路啊。这种情况也是很多朋友经常会问到我的啊，就是不知道怎么查，测又测不出来，但是一送电就跳闸。有人说这种情况叫高阻短路，我觉得这个就是，通常我个人称它为间接性的短路啊。那现在准备全送一次，看看能不能读到瞬间的短路电流。哦，哇塞！刚刚没有仔细看，不知道是20几安还是200多安，反正一送上去就跳了。那不管怎么样，我们现在串个电容啊，直接卡电流去。像这种间接性的短路啊，你串电容不一定有用，但是我们满试一下啊。2.16啊，大家看下得了1.8，老板能量最下来1.4，2.8，2.3。初步判断这个短路点应该不会很远啊，应该就在这附近。因为刚刚我们前行送电的时候，直接就跳了，对不对？断路器100安的，直接马上就跳。所以这个属于近端接地啊，如果是远端接地的话，送起来不会马上跳闸，至少会等个2-3秒以后啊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去把干扰线先给它排除掉啊。一直有看我视频的朋友应该知道啊，我这条辅道的路灯，它之前从变压器出来到第一杆这一段之间的主电缆已经坏掉了。后面呢，我们是从桥面上啊架空了一条线路过去，临时给它用一下。那现在我就是要把这条架空的线路先给它解除掉，因为咱们辅道这边都是宽电压的 LED 灯嘛。那串了电容以后，根据串联分压的原则啊，它这边辅道这边也会分到一部分的电压，这一部分的电压虽然不高，但是也有可能点亮个别的 LED 灯。那这样的话，回路里面就会产生电流，就会影响我们的判断。为什么一定要解除掉呢？就是因为这个故障它是不完全短路的状态啊。如果是完全短路的话，它那个电流肯定是从短路点回去的，不会从这边走。好了，架空线路已经解除掉了，那我们现在回到控制柜，重新卡一下电流。非常正，这条是能量非常正。2.8，卡一下零线，1.9，地线0.9。啊，地线电流加上零线的电流，就是这个火线的电流。所以这个短路加接地啊，就是灵活短路还有接地。哇塞！哦，这边的这里的不得流，还在你这边。我们现在这个位置底下应该就是变压器了，电缆顺着桥架上来啊，这边附近应该有个分接头，就不知道在前面一杆还是后面一杆。那这边的地线没有电流，我们就往前面卡。因为刚刚我们出线端的地线它是有0.8安左右的电流，那我们就卡着0.8安的电流去找这个接地点。
这里面接了一条电缆出来，啊，这个就是接到下面辅道路灯的。地线呢？你这里哦，在这里，0.8啊，地线0.8，对，在这里，那就顺着这个走，低了0.8，看哦，往下走。刚刚我说初步判断的是近端接地，其实剪得不够准确啊，应该是近端接地或者短路啊，也有可能存在接地，也有可能存在短路两种情况。那这个线路里面至少还存在着一个远端的接地，所以我决定把远端接地这一路先给它排查出来啊，近端的这个故障比较复杂，留到最后。这里。这个原先的这个手指都已经烂掉了。哇塞，感觉这个每个接头都泡水。0.6，这个有0.3，这边这一杆有0.3，这一杆也有漏电。这一杆为什么会有0.3安的漏电电流呢？大家看这个正流器都要掉了，这上面应该有大杆。知道吧？这边还有事。这条是暗，颜色。这条是暗的。这条。这条是什么？红的、黄的。这条蓝的，这条绿的，那后面这条就是接地，这条，没有了，这没补了，没有了，啊，没有，我哪去啊？没有，那边连跟前面就没关系了。就在这3杆之间，其实就在这2杆之内啊。这个刚好看到是吧？这个刚好，现在多5点0。哎呦，看得到吗？哎，这个好像。这个有被拉进去，好，知道我看嘞，这个电缆头都被拉进去了，来，还是这个，看怎么 Q 了，如果 Q 了个 Q 波了 ，Q 了个 Q 波了，刚刚以为这个电缆头被拉进去，有可能导致接地啊。结果这边地线没电流，那前面这一杆再确认一下，再往前一杆的话就是刚刚我们已经卡过了，它是地线有电流的，那就剩下这一杆。去一个看，哇塞，这个什么鬼呀？0.7是，看看是不是这个杆内，这条通往杆内，接到这个杆内0.7就是这一杆。对，这一杆是，这个了，这一杆，这是冇漏嘅。这个怎么回事？灵活都没电流啊！那个刚刚那个地线的电流怎么来的？我们卡一下这个。大家有没有觉得很奇怪？
啊，活线没电流，零线没电流，但是地线它出现了电流。这个电流怎么来的呢？你看活线红的2.3安，黄的没电流，绿的没电流，蓝的没电流，地线0.7。红色的这条可以确定已经接地了。虽然说这一根路灯杆的接地线它有电流，但是接地点不是在这一杆。具体怎么回事呢？其实心里面已经有底了。类似于这种杆内灵活都没有电流，但是地线有电流的情况啊，以前我也遇到过，一般是这种情况。假设我这一杆里面它地线有电流，对吧？比如说刚刚是0.6安啊，但是接地点并没有在这一杆，有可能它是在这一杆里面接地啊，杆内活线大杆接地了，但是这个电流它为什么没有顺着这个电缆的地线走啊？因为这个电缆的地线它有可能在中间的某一杆里面已经断掉了，比如说我刚刚那一杆里面电缆头被拉进去的，有可能地线就已经拉断掉了啊，所以这个地线的电流它没有从这边走。所以这一杆活线大杆的接地电流它是怎么走呢？它有可能就是顺着这个路灯杆的基座啊，因为这个基座跟这个桥面是一体的嘛，里面钢筋都是相连的，所以这个电流顺着这个钢筋一路走到这一杆，然后顺着这一杆的接地线啊，重新回到了我们这个主电缆的接地里面去。看你小话题。现在前面地线已经卡不到电流了啊，但是我们活线还能卡，我们一路卡红色的这一条下去也是一样的。2.2，那拨拉杆，早上那个上拨拉杆去。哎，还在前面，裂了，那干啥的？最后2杆。还有啊，哎，哦，赶上了这一条。那这个不会很准，不会 OK 的。你看，零线没电流，活线2.3安。前板那个对，那个对。在倒数第2杆，应该是杆上正流器击穿了，然后打杆打铁了。不太会走，不这节。哦，不这节。连保险丝都没有。这个你最后那个有人拿的。活线2.3，你看零线没电流，就这一杆接地剪掉。哇，火花！在这一杆里面，活线打杆，2.3安的电流通过这个接地点形成回路。那为什么流回变压器只剩下了0.6安呢？因为这边很大一部分电流啊，它顺着这个桥体直接流失了，向大地流失了。只有一小部分的电流，顺着这个电缆的主地线回到我们变压器的接地排。暂时先查这2个漏电的点啊，刚刚上面一个，然后这边一个。那真正的大问题还没查出来，现在暴雨马上要到了，下次再查。天都黑了，赶紧一边。快跑！